哇，快看，这就是恐龙世界啊！这里有好多恐龙在这片森林里生活着，有这个慈母龙，还有契丹龙。哎，这里怎么少了好几只龙呀？少了一个万龙，少了一个阿拉摩龙，还有2只在天上飞的翼龙。我们赶快去找一找它们，看看它们在哪里呀？来找一找，哪一个是我们要找的龙呢？哎，是不是这个呀？长长的脖子，我们来看一看。哦，看起来好像呀，但是这个脖子更长，不是它，更长的脖子，哎，在这儿，快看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这个是万龙，把它给撕下来，然后贴在这里，哦，好合适呀。然后是这个阿拉摩龙，它有不长不短的脖子，还有长长的尾巴，我们去找一找，哦，在这儿，快看。阿拉摩龙，给它贴上，还有2只天空上飞的这个翼龙，翼龙也在这儿呢。这看起来好像一只鸟呀，这不是翼龙吗？这是翼龙还是鸟啊？哎，我们给它贴上，这是这只鸟，这是另一只。快看快看，贴好了贴好了，所有的恐龙都回到了自己的地方。小卡们，你们最喜欢哪一个恐龙呢？